你站起来，我看你长个没有？哎呦，来嘛，来来来来来，来嘛！哎呀，我看你最近挺喜欢穿 T 恤啊，是体会到它的舒适啦？还好吧。 离这么近，听到心跳了吗？嗯为了表达我对你的滔滔谢意，我决定亲手量尺，再为你做几件。原来你会做衣服啊。啊。我好朋友是服装系的嘛，只要我有想法，他能给我做出来。 你好了没有？快了，你坚持一下。 好了。禀告一下，衣服洗好了，记得晾晒哦。我晾衣服。 谢谢陆公子来啦，老样子，一杯香粉。好的。嘿嘿，哎呀，那我一个重要的任务交给你。嗯。咱们店的所有 T 恤按照这个尺寸定制男款。男款？哇，这三围看起来身材不错呢。打住。嗯。 有，动向。哎呦，怎么可能啊！我最近一直在忙着挑战杯的事儿，哪有时间管别的？这个是我要给顾言乐的补习谢礼。嗯